your friend？ 朋友的话，我倒是希望是。难得被我抓个把柄，喜欢就直说。一般聊天之前，是不是得下个表情包啊？表情包有什么用？你长这张脸不许给我浪费。上周你走，说好了请你吃饭的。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？想早点见你啊。林一阳到底为什么不打比赛了？这次提前过去，是为了见你。叙旧的话，就免了。当年我刚才没有犯规，他跟裁判起了冲突。从今往后，董新成没你这个人了。离开球社那天，我觉得老师不要我了。你现在心里有我了吗？在这个赛场上，我有多少掌声，你就有多少。看什么呢？在看林一阳女朋友了。还是上一届青年赛的冠军。因为我男朋友过去太厉害了，所以我需要比他更厉害。从今天起，我的荣光都分给你。当初带他，是因为没什么方向，说等以后有了心上人，就把他的名字放上去。苹果，是你给我的气。没有他不擅长的，只有他想不想干。加入夺冠，凑一段。今天的比赛也是给你的。